今天过来给这个大的厂房里面看一下这个电热水器。这电热水器现在是不通电，没反应，不通电。还有一个是这个，这个是原来的美的的，看看这个好不好？这是加热管。不错。第一档是90，第二档是48，可以，没问题。那这个温控是好的，温控也是好的，没啥事儿，可以用这个。你看它现在是，我看直接是16万的插头啊，热水冷水也可以，应该没啥问题。我操，这开了洞，这应该是压力表嘛？压力表上面应该就是压力表，压力表也没了，这能用吗？压力表的位置，温控开关，这我咋感觉不好，情况不妙，建议还是别用了吧。看一下这个加热这一块电路，上气不好。温控保温一体的，应该是温控坏掉了，它这个，大家看一下温控，温控坏掉了，确定。它这个是温控和这个调温的。换个新的原装温控通电式机。现在通电正常，现在正在加热。看这是灯，中间这儿有个显示屏已经坏掉了，这就不管了。现在水上门了，原来它就是干烧呢，导致的。现在水上门这个